聚宝锅，它是采用最高科技石墨烯的不粘技术。那石墨烯有什么特色呢？第一个，它导热快；第二个，导热均匀。再来是它不止石墨烯之外呢，它还结合上钻石在里面，它硬度非常高，蒸、煮、炒、炸、卤、炖、焖的料理全部都可以。如果你在家里煎鱼的话，你还可以盖上盖子哈。我会建议你盖上盖子，帮这个出气孔，当然会帮你水分排掉之后，你盖上锅盖，它的熟化度第一加快，第二把油烟集中管理往你的抽油烟机上，你是不是更健康？就不用用妈妈牌身体去吸那个锅。对，锅子口径是34，超大口径的炒锅。34。对，而且你刚刚讲到氢的部分，其实它这只锅子有结合上一个材质哦，钛元素轻量化的技术结合在锅子里面。你看我手上拿的3只鸡，一二三只鸡。但是你家里的锅会怎样子？锅子我可以放的。你家里的锅你知道吗？放一只，哎呀。还卖不进去，对，你还要把头剁掉，鸡剁掉。但是我们有时候要炸鸡啊，对不对？那三只鸡都放了下去，好，容量超级大，白金的导磁片。它不挑炉具，电磁炉、IH 炉都可以使用，很人性化的设计。它不只是一般盖子，它可以可立盖，而且像我们在排气的时候，对，它可以立起来。对，它不止这样，像我们在排气的时候呢，它前面的气孔的气是排到前面去，这里，它不会让我们自己被蒸汽烫伤。跟大家讲，聚宝锅是真的很厉害，它是采用7层的结构，它第一个它是石墨烯金球不粘的贴面，再來是钻石微粒的强化层之外。刚刚前面讲到钛合金、钛晶圆的基底层是非常厉害。它这边的设计，大拇指就这样放着，等于是在控制人体供血的一个位置。哦，我的手腕哈，没过度的伸展。当你真的你今天没有办法拿起羽毛球的时候，这个辅助羽毛球，它有一个辅助，你就很安全。对对对，最主要就是真的帮我们省事，是的，然后又省钱。天哪，好香哦，好好吃哦，而且没有过度煮的，太熟，肯定要好吃的，比我妈妈煮的还好吃。所以结论就是什么？如果我把聚宝锅买回去给我妈妈用，对，她一样可以煎出像你这样的水准。肯定的，肯定的。哦，问题是在锅子啊，妈，不是你的技术不好。对对，我帮你换一个锅。我们家的锅子都是后来我换的。我主持这个节目之后，我一直不断帮我妈妈换锅。真的，在我们这个真的很得我的心哎。对啊，好，我蛋给它下去。好，不要想说只是表面没有任何的问题哦，我要做一测试，它不粘性还存在。你可以发现一件事。从这边到这边，从上面到下面，它的熟成速度是一致的。它不会说我这边熟，这边不熟。对，不会有，因为它上面有一些过焦，有一些还不熟，这样。是的，因为它上面有石墨烯，所以说它有办法达到一个均匀受热。那接着我要再做一件事情哦，确定一件事情就是它不会粘在锅子上面。它不会粘在。你看。完全不会粘，我煎蛋不会变炒蛋。最粘的弱势，它已经开始自动流下去了。然后接着呢，我现在一条布，看我盖上去，我们仔细看到，它上面乳酪丝会在哪里？哇，都粘在这个上面。对，这个还要跟大家讲，它有经过好几种的 SGS 做检测，所以说是绝对安全安心的。它真的是超好用的厨房宝贝，因为第一个它超快的导热。第二个，它超强硬度，它因为有钻石，它硬度非常高。再来是它超轻量，接着上钛元素，超大容量，34公分，三只大鸡都放得下去。再来是超级不粘。好，妈妈用锅子就是要不粘，让料理变得更轻松、更好用。这是妈妈最好用的锅具。